欢迎收看第11617北京不静音。今天呢，我们来聊一聊日本2026年度的防卫白皮书。简而言之，就是日本准备与中国要开战了嘛。那我觉得先说一个我对于这件事儿的核心判断啊，我觉得这肯定不是一个宣战书，对吧？并没有证明日本现在就要主动的发起这个战争。但是呢，确实把中国当成了一个实际的作战对手去研究。那我觉得换言之吧，日本没有在宣布这个战争，但是它确实在建造一个能够参加对华战争的国家。我们捋一下这个事儿啊。2026年8月4日，日本政府在内阁会议上正式发布2026年版的防卫白皮书。那在里面呢，把中国的对外姿态军事活动以及一些其他的相关行动描述成日本与国际社会的严重关切事项并称中国已经构成日本必须以综合国力以及盟友和理念相近国家这种合作一起去应对的前所未有的最大战略挑战。那这句话说得非常重。当然也很容易翻译成说日本已经把中国当成了头号敌人。那我觉得先要说明一点这种表态不是今年突然变成这样的，不是一个新的定性因为相同的这种核心表述早在2022年12月有一个叫国家安全保障战略就已经出现过了。之后连续多年的防卫白皮书都一直在沿用。那今年的真正的新意在哪里呢？不是说日本第一次说中国很危险而是日本正在展示，就是他如何把这个就中国很危险的这个判断变成可以实际运作的军事能力所以我觉得我们今天不是要说日本要打中国了或者日本根本不敢打中国这种非黑即白的两个说法，这都太粗糙了我觉得今天的节目呢，要回答4个很具体的问题。第一呢，就是这份白皮书到底新增了什么内容第二呢，就是日本正在准备的是哪一种战争。第三，就是一旦台海或者东海爆发冲突，日本为什么很难保持中立第四呢，就是日本的军事转型究竟是在阻止战争呢，还是让这个战争变得更可能我先说一个结论就是目前没有证据表明日本政府已经决定要主动的对中国发起这个战争了，对吧？但是当成一个假想对手，而且呢是以第一岛链和西太平洋为主要战场的，以导弹、无人系统制空制海网络甚至太空作战这种形式的这个高强度冲突来做准备的那这种准备的一个核心场景不是说日本单独进攻中国，而是说这个台海东海这个危机扩大之后，日本与美国共同卷入，它是以这个为前提去假想的。好，那我们先来讲讲这个防卫白皮书究竟里面说了什么。其实防卫白皮书呢，它不是一份就是秘密作战计划，对吧？也不是日本内阁的一个宣战命令它就是一份年度政策文件功能是干嘛？是向国会、向国民以及向国际社会解释日本如何判断安全环境，那自卫队正在做什么政府为什么需要增加预算以及未来准备把这些钱花在哪里那这个其实就像一个公司的年报吧就是说你准备未来计划做什么那日本这个白皮书也是这样，他当然不会说写得很清楚我们某年某月某日要攻击某地，是吧？但是他会告诉你很清楚，就是日本认为未来的战争怎么打以及他最担心谁。那今年的2026年度的这个白皮书的主题叫连接未来的安全保障那日本防卫大臣发布的时候特别强调了4件事第一，新增篇章讨论无人装备与人工智能所代表的新型战争方式。第二
把防卫生产与科技基础提升到一个更重要的位置。第三，强化自卫队的人力与组织。第四，用更容易被普通国民接受的方式，把安全保障和日常生活、产业、科技、教育全都连接在一起。这一点非常重要，因为真正的军事化这是很多中国人还不理解的他们认为什么叫真正的军事能力就是看我们到底有多少飞机、多少导弹、多少军舰。不是的当一个国家开始把这个军工产业描述成是经济增长，把军民两用技术描绘成是国家竞争力把这些学校地方政府、港口、机场通讯网络什么供应链全都纳入到一个这个国家安全体系里的时候，那这种军事准备就不再只是一个国防部门单一的事情了，这整个这一套就变成了这个国家整个的一个组织原则，这个才是真正的军事化。所以今年的这个白皮书最值得注意的不是说某一句话对中国有这个措辞有多么强硬，而是它展示的是日本安全政策的一个全国化就把一切全都整合到这个一套这个危机应对体系里了。好，那我们接着说为什么在这里面把中国称为最大战略挑战？这也不是说中日现在突然就翻脸了，是吧？而是我觉得日本对中国肯定是有警惕的，这包含很多的原因嘛，历史、领土民族情绪，是吧？那这个白皮书最核心的判断，其实非常现实就是中国确实已经从一个就是日本过去可以在经济上去合作在军事上保持距离的这么一个国家已经变成了能够直接改变日本周围军事平衡的一股力量了这是力量在发生改变的。那中国在这30多年里持续的提高国防收入投入这是在这个白皮书里特地强调的，对吧？中国在核力量、导弹、海军、空军这些方面都进行了广泛的、快速的这种质变量变而且中国确实你的海空军的这些活动已经不只出现在东海以及这个钓鱼岛周围了嘛，你越来越多的穿过这个第一岛链了，进入西太平洋，甚至向第二岛链方向去延伸了。所以对日本而言，这就不只是说中国军力变强这么抽象了，很具象的。因为大家想象日本是一个由很多岛屿组成的嘛，是吧？那它的能源贸易都高度依赖海上交通线。那如果中国的海军能够非常稳定的穿越宫古海峡巴士海峡等等这些通道进入太平洋，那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日本过去依赖的这些地理屏障正在失效对吧？中国的导弹你已经能够覆盖日本的这些主要的这些军事基地什么的，那这种有可能发生的战争就不再只是假想了，对吧？其次呢，还有台湾问题，对吧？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那在这个白皮书里确实把这个美中的这种战略竞争以及这个台海的紧张放在一起看了，对吧？并且明确判断，就是中台整体军事平衡正在迅速的向中国倾斜，这个非常值得注意也就是说，中国它有的时候它也未必是马上就要去登陆台湾，但是如果它用这些不平衡的军事力量，直接在一个所谓的灰色地带对台湾实施这个封锁或者半封锁或者准封锁，那日本就有事儿了，对吧？这就你等于是已经把日本卷入进去了，所以它可能不是一个正式宣战的状态，但是这种状态对日本来说非常的棘手因为日本你可能在法律上很难立刻就认定说战争已经发生了，没有办法这么认定，但是实际上你又面临的是这些航线受阻你美军基地有可能进入一个战备状态，对吧？你包括冲绳居民的疏散然后等等的这些你已经被卷进去了。那台湾距离日本最西端的岛屿很近那对这个日本而言，这个台海不是
并不是很遥远的，我可以隔岸观火的。就是一旦开始这些中国的军事行动啊，哪怕是演习，你日本西南的这些诸岛屿啊的空域、海域、民航航线什么都会受到直接影响，对吧？而且更关键的一点是，美军如果介入了这个台海，那很有可能你就要用日本境内的基地啊。那中国如果要反制的话，那有没有可能攻击这些基地呢？一旦这样，那你就是美军从日本本土出动，那日本不就等于实际已经进入战争了吗？而且还要考虑，不只是台海，这个东海，也很容易失控啊。你比如说这个钓鱼岛啊，日本叫尖阁诸岛，是吧？这是一个另一个很直接的风险点。美国呀多次确认啊，就是日美有一个安全保障条约嘛，对吧？第5条啊说适用于日本实际管辖下的这个尖阁诸岛。这句话呀不等于说就是美国承认了日本对于尖阁诸岛，也就是钓鱼岛的这个主权主张，不是这个意思。但它意味着就是如果这些岛啊或者日本实际管辖的这个区域啊遭到这个武装攻击的话，那日美这个同盟就要启动，意义在这里。所以真正危险的地方就是说，这个地方区域啊，长期存在这些什么海警船呀、军机、军舰啊这些，的近距离的接触啊。你比如说在这个白皮书里啊，就列举了去年2025年中国军机异常接近日本的这个自卫队的飞机啊，包括雷达照射等等事件。你任何一个擦枪走火都可能引发这个意外啊，因为中日如果有一天发生战争，它不一定是说哪一国的领导人摁下这个红色按钮说开战，不是这么回事啊，有可能就是一个飞机碰撞啊，擦枪走火啊，一艘船被撞沉了，或者就是一个军人死了，都有可能，因为双方的各国这个舆论啊。你就没法避免，你没有办法在这个国内舆论面前去退让，所以最后这么一个事故啊，就可能会被定义成是国家的尊严问题啊，再加上主权问题啊等等，就爆发了。还要考虑的是什么？中国和俄罗斯的这种合作，你等于是在增加日本的压力。对吧？你在这个白皮书里啊，就写了中国跟俄罗斯的这些军事合作啊，因为日本的北面就是要面对俄罗斯啊，对吧？那你西边南面面对中国，所以中俄一起联合演习呀、飞行啊，这些舰艇配合什么的，你日本一定是会感受到压力的，对吧？所以感受到压力之后，把这些东西写到这个白皮书里，以此去进行一个应对，这是很正常的事情。那日本现在的军事战略呢，它实际上是在发生变化。过去它只是修建一个盾啊盾牌，现在是什么盾和舰啊都要有。我觉得怎么说呢？过去啊，因为这个攻击的这个舰啊，或者说矛啊，这个事情由美国负责，对吧？你的主要的这些什么核威慑呀、远程打击能力什么的，都是美国负责的啊。日本只是保卫本土。啊，有一些拦截的飞机、拦截的导弹反潜、海上防卫就 OK 了。但是近些年啊，美日的这个分工也在发生变化，对吧？这个美日同盟还在啊，但是呢，就变成了日本也要开始拥有自己的远程打击工具了。啊，这不是说日本要取代美国，而是说，就是他们自己内部机制的一个转变。这个转变是很正常的，对吧？因为里面提到一个叫反击能力。对吧？什么叫反击能力？那日本官方就说这个反击能力啊，就是防卫省的解释啊，就是说在日本遭到武力攻击啊等等等等什么条件下啊，自卫队才能在必要的最小限度内利用这个远程导弹等手段啊，对对方的军事目标实施反击。就是说你主动攻击现在在法律上还是不允许的。但是什么叫反击？是吧？这个里面有很多东西是说不清楚的啊，因为你有这个反击的能力啊，你在双方的语境里的理解也不同。那你比如说你在中共的眼里，他认为那你日本就是拥有了
随时可以打击我中国境内的这种能力，对吧？而且日本说，只有当武力攻击已经发生，这句话也很模糊。什么叫武力攻击已经发生？是你这中国的导弹已经爆炸了在日本境内，还是说我这个已经瞄准了进入发射程序就算啊？还是说我的这个大量的这个轰炸机已经起飞了就算？没有很明确的说清楚，对吧？而且你知道这种冲突啊，攻击反攻击什么，它就是在短短几分钟之内就要判定，就要决定。所以这种界限啊，比现在的这种白皮书啊、政治口号什么模糊得多，到时候瞬息万变啊，哪个口都可能炸。那我们再回看4年前日本2022年的国家防卫战略里面啊，提出过7项重点能力。那到今年这个白皮书里啊，就把这7项能力呢放到了核心位置啊去阐述。哪7项能力呢？防区外防卫的能力啊，综合防空与导弹防卫能力，无人作战啊，跨领域作战，指挥这个统治与情报啊，这么一个综合能力，机动部署与国民保护啊，以及持续作战能力与韧性。那这7个表面上看起来啊，像是7个这个预算项目，是吧？但实际上它是一整套完整的杀伤链，对吧？因为你首先要用卫星、雷达、无人机啊，以及利用盟友的情报啊，美军的情报找目标，是吧？接着由这个统合作战的司令部来判断分配任务，然后飞机、舰艇、地面发射啊，无人机这些系统啊实施攻击。然后同时呢，你的这个防空啊、导弹什么的都要去保护你的本土，啊，遭到反击之后呢，还要让这个部队有持续打下去的能力。这是一个你可以理解啊，日本其实正在把侦察、决策、打击、防卫和补给啊等等，弄成一个整体的系统去运转啊。那我们看看今年的这个2026年的白皮书啊，具体展示了哪些这个备战能力？首先，第一，长距离的这个导弹啊，就等于把这个交战啊推到日本本土之外啊。日本现在正在推进啊这个25式啊地对舰导弹，还有25式高速滑翔弹以及超高音速的这个导弹的部署啊，并且特别强调说收集这个目标情报啊这些事情。包括美军的这些导弹的配合的一个综合的打击能力，对吧？而且很多的这个相关的交付已经展开了，从今年3月开始。那我觉得这些武器的一个共同的特征吧，就是可以在就是敌方啊，中国啊，你的这些威慑范围之外，它可以发起这个攻击啊。日本官方还强调主要是为了防范逼近日本的这些舰艇啊，但实际上它的射程是够的，对吧？这就是防区外的一个打击能力嘛。好，接着更值得说的是这个无人系统啊，无人系统就是这是一个新加入的所谓的新型战争方式，有这么一篇啊。那明确就其实上就是这个俄乌战争的一些经验嘛。对吧？大量的廉价的多样化的这些无人装备可以协同那些昂贵的军事的这个打击方式一起再加上人工智能和网络，缩短这个决策周期。因为你如果打成一个长期的战争，你需要很稳定的这个供应这些弹药装备，是吧？那无人系统相对廉价嘛，它就有这个可持续性。日本就提出来说，在2027年度之前，就要建立名为 SHIELD 的这个多层沿岸无人防卫体系，就是大量采购低成本的无人机、无人水面艇、无人水下这个航行器这就是一整套了。你从侦察、警戒甚至攻击、反击什么都包含。这套体系特别适合日本，对吧？因为日本的西南方就是一串岛链。
你传统的防卫，你不可能在每个岛上你都部署人员呀、那些平台呀、设备什么的，对吧？但是无人系统就可以把这一切啊，海岸线呀、岛屿啊，这种很密集的，是吧？它汇成一个网络汇成一个网络。所以我觉得日本，当然你不能理解说我们日本就是要用无人机去攻打中国大陆啊，但是呢，它实际上是在增高就是中国你的海空力量进入太平洋的一个成本这就是一种他们日本的这个用语叫海上拒止我挡住你海上拒止，以及沿岸消耗战这就不是过去甲午海战的那种就是传统的这个大舰队在海上决战，现代战争的模式已经变了。然后呢，其次还有很重要叫统合作战司令部那你过去日本是有这个陆海空就不同的司令部是吧？那你这些互相的决策什么这就很慢，包括和美国的这个联动美国也是要求希望日本你这个3个自卫队的这个沟通我不想分别跟你沟通，你要有一个统一的部门也就加快这个决策的这个速度那真正日本的这个战争前线可能还是在西南的这些岛屿，对吧？那这个白皮书里也提到了，把陆上自卫队第15旅团扩编为第15师团，加强日本西南地区的防卫。这个就其实说得很清楚了，冲绳、宫古等等这些岛屿靠近台湾的这些，以及就是由这个中国进入太平洋的这些重要通道附近，就是加强这个地方的防备。你就是电子战呀、防空导弹呀，所有这些驻军包括加固这些地下的设备什么港口包括居民疏散计划，就这一切现在都在统筹的去安排接着说呢，就是日本的这个预算2026年度这个预算首次突破9兆日元。而且官方列出了4个重点的那个加强的方面，一呢是加强增强这个防区外的导弹，然后2呢就是大量采购无人机3呢就是强化人力基础，4呢就是强化自卫队组织。那这里边很值得注意就是日本开始就是补足过去长期被忽略的一些部分，比如这个弹药储备、燃料、零件、维修、基地加固等等这些军工产能供应链，这些是你比如说和平时期不是那么紧张的时候，那你展示你的这个军队预算我都花在哪儿了，你就拍什么最先进的战机又造了一艘军舰就能交代了，对吧？但是现在这种很紧张的时候，你真正决定一个国家能不能打2个月或者打2年这个战争，不是说这一艘军舰或者这个先进的战机，而是那些平时看不到的后勤补给持续的军工产能这些东西。因为乌克兰战争就是俄乌让全世界都看明白了一个事儿，就是你这些很贵的、很精尖的这些导弹很快就消耗完了，对吧？你这些装备受损你跑道被炸。这些东西是最后是要靠你的产能去补上去的以及盟友之间的这种协调。所以今年的这个白皮书反复的强调持久战，日本也讲持久战以及防卫生产的这个科技基础。这就说明日本你正在从一个过去是说我们要拥有一支现代化的军队这个自卫队正常化、军队化过去是更多讲这个，现在是在讲什么？就是我们要建造一套可以持续运转的战争机器。好，我们接着说呢。那日本准备的是一场现在是已经开始准备这个太平洋战争了吗？也不能完全是不能下这个判断。现在，当然他现在已经开始跨出自己这个本土的近海，对吧？我要拥有远程的导弹有这些卫星的目标情报什么的。以及这些岛链的部署已经开始往外扩延了，对吧？因为过去的日本你只能假想敌人到这个九州登陆或者冲绳已经发生登陆战了，我们再如何反击？现在不是了。什么叫海上拒止？就是我不从本土考虑，就你接近我就已经可以开始挡住你，
甚至远程打击你。但是呢，也必须说，日本现在的所有的准备，它并没有去说是由日本单方面、单独去发起一场我们要以征服中国为，或者摧毁这个中共政府为目标的这么一场战争，你不能这么下定论因为日本的这个跟过去侵华战争时候的日本是完全不一样的，他没有这种政治意图。他也没有，目前还没有说这个必须要颠覆中共统治这种必要，所以我觉得更精准的描绘他现在到底要干嘛，就是拒止防护以及这个同盟支援，那就是美国呀、台湾这种支援。必要的时候肯定是要共同作战的，对吧？好，接着我们说聊聊这个中日战争如果发生的话。最可能的4种剧本那剧本1呢，就是钓鱼岛周围的这些灰色地带了，是吧？这是很常见的嘛，海警军警发生摩擦，刚才都讲过了然后呢，这个危险就在于双方可能都认为自己是在维护自己的主权，都不认为这是在发动战争，对吧？因为也不会承认说都是自己的责任，对吧？但是呢，因为你都要维护主权，双方就会一步一步的增加这个力量的投入，最后就会变成不可控制了，不可控制了。而且呢，一旦是这个时候，日本肯定会要求美国你要履行这个安保承诺，那等于就把美国给拉进来了。那第2个剧本呢，就是台湾了被封锁，那日本就被迫的你要选边嘛，你这个东西。就只能视为日本跟美国，包括台湾只能认为那就是你中国在用武力改变现状嘛，这就是在他们的语境里是不可接受的那就是说，刚开始日本可能也不一定是直接就开火了那你可能你必须要收集情报吧，你得撤侨吧，你得保护你自己的这个能源线航线吧，对不对？这些东西包括给美军基地提供一些后勤，慢慢的就被拖进去了。对吧？慢慢的，这个你就被拖进这个战争里了。好，第3个剧本就是说，那就中国攻击了在日本的美军基地了嘛，这就不用说了，日本肯定直接就被拖住了，这就更快因为你这个日美安全保障条约里写的嘛，第5条写的嘛，对吧？就是你对任何一方的这个什么武装攻击就是你双方将依照各自的宪法和程序共同应对这个危险嘛所以。第4种剧本那就不用说了，西太平洋全面的高强度的战争爆发，这就当然是最坏的情况就是台海、东海、南海、西太平洋多个地方、多个方向同时进入战争，那这就全面开打了，这就不用说了我觉得就聊一聊，就说这个日本会不会自动的因为台湾而参战吧，对吧？这个肯定有更细致的判断不是一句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就能说清楚的。法律上肯定不允许它自动参战，但是呢，你在现实中这个日本很难保持中立，很难保持中立，这是一个现实问题这不用细分析就一定会被拖入，一定会被拖入。所以最后，那我们再谈谈说日本中国人觉得日本没有能力跟中国作战了，觉得现在中国特别强大了，是吧？那这个事情我觉得客观点说吧，中国有它的优势规模呀，这种导弹的火力对吧？你有更庞大的军队更多的舰艇空军什么的，包括这个工业生产的能力，甚至还有核武器，是吧？距离也近，它的补给什么的都可以完成的很好，应该。但是实际上呢，你的怎么说呢？这是中国的优势那好，日本的优势我们聊聊，就是日本它的这个有更先进的这个海空的平台反潜的能力，这些情报体系岛链的这些地理位置，以及日本的这种训练和维修的品质，而且最重要的就是日美同盟。对吧？因为日本不需要说它整体自己就超过中国，不需要因为还得加上美国，这是必须要算的所以
当然日本也有弱点了啊，你人力是吧？多年的这种少子化什么的，这种人力上的缺点，包括它的日本的能源呀、粮食这种贸易高度依赖海运，那你如果长期战争的话，对于整个社会经济的冲击都很大啊，包括政治承受力啊，日本的这个毕竟是一个民主国家，它的政治承受力跟中共是不一样的，所以当然也不就是日本，它不需要单独去面对中国，这还是这句话，就是美日是协同的，对吧？所以我觉得，我觉得再往下说呢，就是中国的一个反应了，是吧？其实已经反应了啊。8月5号第2天，中国外交部就已经回应了日本的这个白皮书了。那这话其实还是那些老调重弹嘛，啊，指责日本再次炒作中国威胁啊，干涉台湾问题啊，并且称日本在加速再军事化，要突破这个2战后的这些限制，发展远程的进攻、新型作战方式啊，甚至把军工产业包装成是经济增长点，这就是中国的回应啊。那这个其实没什么可分析的啊，就是利用过去的日本这个军国主义历史嘛，啊，然后把这些东西全都包装到一个所谓日本要复活军国主义的这么一个叙事里，但其实完全不是这么回事儿，对吧？日本今天是有选举的啊，有各种的这些预算审议的啊，这个是一个民主国家，这跟1930年代那个日本完全不能划等号，对吧？就反过来，其实中国更像军国主义，是吧？那当然了，就是中国的反击啊，就是批评日本的说的这些，也不是他凭空捏造的，就是日本确实在增加自己的军事实力啊。这个日本的所谓再武装是一个非常真实的一个现实啊，但是它再武装不等同于说重新走向过去的一种侵略式的帝国的方式，这是不一样的啊，因为你中国也在扩张啊。你光说日本的军费的增长，日本的这个扩张速度，你自己也在扩张啊，对吧？所以好，那么好，现在双方啊，当然都没有说我们要开战，是吧？双方都在从防御的角度去给自己做这个叙事，但是为什么双方越这么说，这场战争的风险反而会上升呢？啊，这是一种很典型的安全困境，对吧？日本说啊，中国有导弹啊、海军啊、台海这些什么啊，所以我必须要武装我自己。那中国也说啊，你日本包括美国在这儿有基地啊，岛链上部署什么这些啊，所以我也要提升我的这个武装。双方都这么说，对吧？日本那最后是什么？就双方在这一个内在逻辑里啊，就是如果对方知道这个攻击代价太高的话，那就不会开战了，是不是？这是一种传统的威胁理论，是这么假设的啊，这也是日本白皮书的基本假设呀。但是我武装到牙齿啊，你也武装到牙齿，好像按常理来说，那我们都很厉害，就不会打了。但是这是有这个反面效应的，对吧？因为双方也都担心啊，就是对方突然发起第一轮一个毁灭式的打击，那我的受损很大，对不对？那就会有压力，我是不是要怎么说呢？先下手为强，对不对？它这个东西会有这个战略上的误判啊。你压力给的越高，就双方都武装到牙齿，这个压力、这个张力是存在的，那就会增加这个误判的可能性。包括人工智能啊，广泛的现在用于这些军事的判断，那人工智能也有可能会把错误的信息啊，一下就推到某一个你没想到的这个某一个节点、一个链条，对吧？这个科技有的时候也不一定是降低战争成本啊，有可能会提高这个战争风险的所以我们最后来聊聊日本到底是准备不准备和中国开战啊？我觉得一层一层说吧。我们从政治意图上来说，目前没有足够的证据说日本想要去侵华，是吧？他也没有主张过说我们要改变中国的这个政权啊，要让共产党下台什么的，他也没说。那你从军事预算上来看呢，这个答案是肯定的，对不对？你持续的在增加这个军事预算啊，
当然中国也在持续的增加，所以这是肯定的。从军事预算上来说是这样。那你从这个军力实际的建设来看，也是越来越肯定的啊。你这些什么长程导弹啦，这个导弹那个导弹啊，然后什么无人的这个沿岸防卫系统啦，所有这些东西9兆日元的这个预算啊，这些你做这些事什么意思呢？不就是说我们要把可以和中国一战变成实际的能力嘛？从口号变成实际的能力，它就是在一点点在这么去做的啊。那当然了，最重要的还是要回到美日同盟这个结构啊。你从这个结构上来看，怎么说呢？这可能也是难以避免的。所以我觉得用一句更准确的话来描述日本现在的所作所为啊，你可以认为他在努力的让自己具备什么呢？在一场由中国引发的这种区域危机中能生存下来，能怎么说呢？凭自己的意志介入进去，并且有实际的作战能力持久的作战能力，你只能这么去看待日本的这个2026年的白皮书，就实际上他要说的。那这个能力用来干嘛？那当然了，官方说法是我要阻止这个战争。但是战争本身是不好预算的不好预估到底从哪个点开始打起来所以什么是阻止战争，什么是挑起了这个战争，这个界限是非常模糊的我们最终其实可能只有一个结果，就是战争开打了那你当然了，日本不是唯一在备战的国家我觉得中国再去批评日本的时候，你不要忽略你自己也在备战中国在积极备战，美国也在积极备战，台湾也在积极备战。你包括周边的菲律宾、澳大利亚、韩国，没有备战吗？没有在应对吗？调整自己的这种位置吗？都在，对吧？每个国家都会说我的这个备战是为了防卫，是为了避免战争。但是历史上的这些战争不都是在声称说我在防卫的时候，然后就开打了吗？对吧？就是说白了，地缘政治决定了日本就没有置身事外的空间这个事儿，所以既然我不可能躲得过去，那我只能是做好准备了。所以这一份白皮书我觉得最值得警惕的地方就是说，不是网上那种情绪化的说日本就决定开战了或者怎么样的，也不是而是说呢，我觉得就是提醒大家吧就是战争是可以准备的，但是呢是很难控制的一个点上爆发了，一旦启动，战争它就不可能按照任何一方的这个剧本去走下去去结束，它一定是超出各方所有剧本的一个新剧本。我觉得这个可能是从这个和平的角度从反战的角度，这是可能我们需要去理解的。那当然了，就是具体而言，就是这个战争到底会不会打什么时候会打，我们就没有办法去预估了只是说从日本的这个2026的这个防卫白皮书我们今天可以分析出来的内容就是这些至于是谁的责任，什么原因，那都是复杂的都是多项性的，但是结果摆在我们眼前，也摆在那个未来。感谢收看、订阅、分享。